大家好，下面我们一起来学习咳嗽的辩证要点以及治疗原则。咳嗽的辩证要点，我们需要掌握的是：第一，我们首先要辨外感、内伤。外感咳嗽多为心病，起病比较急，病程短，常常伴有恶寒、发热、头痛等肺胃的表症。内伤咳嗽大多为久病，常常反复发作，病程长，并且伴有肝脾等脏功能失调的症状。这是我们讲咳嗽辩证要点的第一点，辨外感和内伤。第二点，辨标本虚实。实症的咳嗽常见于外感风寒、风热、风燥等症，也可以见于内伤咳嗽的痰湿、痰火以及肝火犯肺症。虚症咳嗽常见于肺阴虚症、肺脾气虚症，其实虚实夹杂症也是很多见的，如肺脾气虚与痰湿并见，肺阴虚症与风热、燥热、痰热症并见等等，都是本虚标实之症。这是我们讲的咳嗽辩证的第二点，辨寒热虚实。第三，我们来辨咳嗽。其实这个咳嗽是指咳嗽的这个症状。如果咳嗽实作咳起来就是一阵儿，白天重于夜间，咳嗽的非常厉害，咽喉部痒或者是咽痛，病势比较急，病程短，大多属于外感风寒或者是风热。如果是晨起咳嗽比较严重，咳声重浊，痰出咳嗽减轻，往往是痰湿或者是痰热。如果一个病人午后或者是黄昏的时候咳嗽加重，咳声轻微短促，俗称半声咳，这个往往是属于肺燥阴虚。有的患者夜卧一躺下就咳嗽的非常的厉害，咳吐清晰咸沫，痰涎，或者是伴有气喘，这都属于肺气虚寒，痰饮阻肺，病势比较急，病程短，咳声洪亮有力的属于实症，病势比较缓，病程长，咳声低弱的气短乏力的往往属于虚症。这是我们讲辨咳嗽这个症状。第四，辨痰。痰在临床上它的颜色性状是有非常重要的价值的，比如说咳嗽痰少，干咳无痰，往往是燥热、气火或者是阴虚。痰很多的往往是痰湿、痰热或者是寒痰。如果痰黄而且粘稠，这种呢往往是痰热。痰白而清晰量多的往往是寒痰。如果痰白而稠厚，往往是属于湿。痰中带血的往往是肺热、气火或者是肺阴虚。上面我们讲的是咳嗽的辩证要点，一共有4点，希望大家把它记住。讲完咳嗽的辩证要点，下边呢大家就要记住咳嗽作为一个病症来讲，它的治疗原则。第一，外感咳嗽多属心病，属于邪实，治疗以宣肺散邪为主。这个大家要知道，外感咳嗽以宣肺散邪为主。第二，内伤咳嗽多是宿病，也就是个慢性病常常反复发作，多属于邪实而正虚，治疗的时候应当去邪扶正，标本兼治，要分清楚虚实主次，重在治肺，肺与他脏同治。第三个，咳嗽的初期一般忌用敛涩之品应该因势利导，肺气宣上则咳嗽自止，以免闭门留寇。咳嗽日久，应该去邪止咳，扶正补虚，标本兼顾，这样才能够达到治疗咳嗽的目的。